聊国医经典，说养生之道，欢迎收看《健康第一线》千金妙方。要说到杏，那在我们国家得到广泛重视的历史，可是已经有2000多年了。我国第一部地理书《山海经》里面就已经提到了杏。灵山之下，某木多杏。这杏啊，不但味道甜美，杏仁呢还是药材，有很多的用处。中国古代的医生啊，就经常用杏仁来止咳。建安12年，也就是公元207年，有一个吴国人叫董奉，在庐山脚底下过着隐居的生活，修道行医。他这个人呢，给别人治病，从来也不收银两，就一个要求：您要是在我这儿把病治好了，在我屋子周围这空地上，您随意给我种上几棵杏树就行了。就这么着，几年时间下来，董奉这屋前屋后那是长满了杏树，有10万多株，是蔚然成林呐。周围的人呐，于是就把这片杏林称作是董仙杏林。后来呢，人们就称赞一位医生医术高明啊，就把这位医生说成是杏林高手。董奉种杏，一方面是为了维持生计，另一方面呢，也是因为可以就地取材，从这杏树上得到杏仁，用杏仁来给人治病。这杏仁啊，分为2种，一种呢是苦杏仁，一种是甜杏仁。苦杏仁呢，味苦性微温，有毒；甜杏仁味甘性平。唐代甄权所写的《药性论》当中就记载着，杏仁啊，它能够发汗、主温病、疗肺气咳嗽、上气喘促，可合烙做汤，益润生气。杏仁对于各种原因引起的咳嗽、气喘都有疗性。下面我们就给大家介绍2种用杏仁食疗的方法。第一个，做杏酪。准备甜杏仁20枚，大米50克，加上清水，浸泡上3个小时。等到大米泡发，杏仁吸满了水，去掉杏仁的外皮和芽尖，然后呢，用搅拌器把杏仁和大米打成糊状，滤去渣子，留下汁子，把这汁子煮熟了，加上白糖或者加上牛奶，然后分早晚2次喝下。唐代陈藏器所写的《本草拾遗》中就说：杏酪浓煎如膏，服之润五脏，去痰嗽。第二个呢，煮杏仁芡实水，用甜杏仁20枚，去掉皮尖，捣碎了。芡实呢5克，洗干净，浸泡上1个小时，然后放在一起，加适量的清水煎煮。等煮开了之后，再煮上20分钟，加上2片薄荷叶，煮开喽。然后分早晚2次喝下。喝的时候呢，可以把杏仁和芡实都吃掉，治疗咳嗽的效果更好。杏仁芡实水适合咳嗽长时间好不了的人服用。如果在家食疗，最好用甜杏仁。甜杏仁甘甜，苦杏仁苦涩，尝一下就能分清2种杏仁了。如果对杏仁过敏，就不要用杏仁了。杏仁的用量不要太大。成人吃呢，甜杏仁一次不超过150枚，苦杏仁呢不超过50枚。儿童和孕妇最好不要吃苦杏仁，会引起中毒的。必须提醒大家杏仁和瓤草放在一起用，会加强杏仁的毒性，一定得注意。好了，杏仁润肺治咳就给您说到这儿了。要了解更多的中医单方验方，欢迎登录健康第一线视频网。更多养生知识，扫一扫屏幕上的2维码，您就知道。